那杂讯排除呢，主要是这样，就是说会在那边设一个门槛。那一般来讲会在 forward scatter 这边设一个门槛，好，在 forward scatter 这边设一个门槛。那设一个门槛的目的是说，因为流式细胞癌它毕竟很敏感，好，所以呢，我们不希望说连那种粉尘、颗粒，甚至是细胞碎片，通通都记录在你的数据里面。比方说，你今天1万颗细胞。结果呢，你呢这1万颗细胞里面，甚至可能有5000颗真的不是细胞，它就是细胞碎片，甚至是一些颗粒，好一些脏东西。那这样的话，你只有5000颗细胞可以用，其他5000颗就浪费了，对不对？所以今天要把它设定一个门槛，把这些细胞颗粒全部排除掉。这样比方说我们今天做了一个这样的门槛，哦，你会发现说这里呢被切开来了嘛。这边呢，在这边以下全部空白。空白的意思是说，因为它设了一个门槛，所以呢，这些空白的全部不会记录在你的图形里面。那原来你今天期望它收1万颗细胞，好，假设真的收了1万颗的东西，那你在这里呢没有把它设门槛的话，这边呢就很多脏东西了。那这些脏东西呢都在你的数据里面。可是我今天设了一个门槛之后，这些都不要算，那这样算起来，这边最后呢，1万颗里面可能真正的这一群加起来，甚至还有9000颗。其他的这些东西也不过才1000颗而已，对不对？这样的话我就有9000颗的细胞可以拿来用，好，所以呢这边要设这样的门槛。那设门槛一般我们刚刚提到说会设定 size 大小，因为毕竟细胞比较大，然后你的颗粒、粉尘，好，细胞碎片都算比较小的，好，所以它会 forward scatter 设100。那100你们会问说是什么单位？好，它没有单位。好，那 forward scatter 的全部的 scale 是1000。好，是1000，所以呢，它是设 forward scatter 的1/10当做门槛，好，1/10就是100，好，用100来当门槛这样子，好。所以像这边呢，有一个 forward scatter discriminator 就设100，那当然有的老师他会觉得说，我觉得我的东西更小，那你就可能要把门槛要设更低啊，好，会设得更低啊，好。好，那电子系统呢，另外还有一个目的呢。是可以帮我把线讯的讯号转换成对数讯号。好，一般来讲呢 ，forward scatter 对 side scatter 呢，这边我们会取线性讯号。啊，但是呢，在荧光1对荧光1到荧光5这边会取对数讯号。为什么？线性讯号呢，它有一个特点，因为细胞的大小差别可能不会差到10倍。好，最小的细胞到最大的细胞，你可能顶多差10倍而已。那10倍呢，用线性呢就足够让所有的细胞，小细胞跟大细胞在同一张图上面看得到。好，但是呢，荧光哦，从没有荧光到有荧光是差10000倍哦，1万倍哦。好，那没有荧光到有荧光差了10000倍的话，你还取线性的话，那肯定只能看到其中一个，要么就是低荧光的，要么就是高荧光，它没有办法同时落在同一张图上，所以就必须要取对数，让我的没有荧光跟有荧光，好。强荧光表现能够在同一张图上，好，所以它就在荧光的部分，大部分都会取对数，好，可是待会会有例外，好，例外部分我们等一下再讲，好，啊，所以呢，像在流式细胞癌这边，哈的软体呢，一开始你也是要跟他讲 ，forward scatter 跟 side scatter 我要选择线性的讯号来收集，那荧光1、荧光2、荧光3、荧光4，甚至荧光5就要选择对数讯号来收集。好，这个是在软体上面要设定的，好，就要去勾选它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边就我刚刚讲到的一个例外，好，像这一张图，这是 cell cycle 的，它的荧光，好，我们刚刚讲 PI 是用荧光3来看，好，是 FL3，它呢就起线性了，好，为什么？因为在做 cell cycle 一般来讲，我们主要要看什么？看你的这个细胞里面的这个染色体到底是两倍体还是4倍体，好。它是2倍体还是4倍体？所以呢，它的2倍体跟4倍体也只不过差2倍而已。好，差2倍的话呢，你就要取线性的讯号，这2倍才能够分得开。要是你不小心勾了对数的话，这两个可能会压缩在一起，好，就不容易分离得开来。因为一般来讲，在做 cell cycle 就要计算说2倍体的占多少比例，然后4倍体占多少比例。好，那其他的荧光都是取对数。像这个呢 ，forward scatter 对 side scatter 呢是取线性，好，所以其实有 scale 这边也可以看得到哈。取对数的话呢，它就是这种情况，10的0次方、10的1次方、10的2次方、10的3次方。那如果取线性的话，就是0到1000的，有没有
好，0到1023，这个就是曲线性的讯号。好，那这个呢是单参数图哈，那这个是双参数图，这个是要看荧光 CD3 的 FIPC 跟 CD4 的 P 这两个双重染色，好，双重染色的一个表现。我们今天下午 demo 就刚好是用这两个抗体来 demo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怎么去看它哈。它呢会画一个十字象限。我们先看 Y 轴，我们看 X 轴的部分哈 ，X 轴部分这边会定义它10的0次方以下的哈，10的0次方以下的都是代表没有 CD3 FIPC 的，10的0次方以上呢是代表有的。好，那我们再看 Y 轴的部分，同样也是10的0次方以下的是代表没有 CD4P 的，10的0次方以上呢是代表有 CD4P 的。好，所以你画了这个十字象限之后呢，这个是什么？左下角这个 C3 的部分是代表说没有 CD3 也没有 CD4， 右上角的这个部分是代表说同时又表现 CD3 又表现 CD4 的。那这个呢是表现什么 ？CD4 而已，对不对？它这个呢是表现 CD3 而已。OK， 那我们呢也可以把它画成这样的一个单参数图哈。我们刚刚讲说就只有单独看 X 轴了，好 X 轴了。那这时候呢，它变成这样的一个形式，所以10的0次方以下是代表没有表现 CD3 的，这个呢是代表有表现 CD3 的。好，那请问一下哈，这一支 pick 代表这张图的哪一个象限？有陷阱哦，我讲的是哪一个象限，不是只有一个象限哦。这张，啊，你们觉得是哪一个 ？C2 加 C4。C2 加 C4 哦 ，OK， 好，因为它是刚刚提到说，往右边看10的0次方右边的这边就是代表 CD3 表现嘛，对不对 ？CD3 表现的是代表 C2 也有 C4 也有啊，所以这张图的这一个呢是这两个相加的哦 ，OK， 不是只有 C4 哦，好，可以了解哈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流式细胞仪的讯号如何去画成这些我们要的图，怎么来的？哦，它怎么来的？好，这叫 flow data， 我们称它叫做 Lismore data。我们刚刚提到说，好，我们今天典型的例子就是会收10000颗细胞，从第一颗细胞通过侦测器就有讯号去收集，第2颗、第3颗一直到10000颗。好，那我们讲说，好 ，Forward scatter、Side scatter、荧光1跟荧光2有这4种参数我要去收集，好。第一个细胞 Forward scatter 看到500，Side scatter 420，荧光1是750，荧光2是660。第2个细胞呢10000、800、300、285，啊，第3个是300、500、800、700。这种呢一直展开下，我们称它叫做 Lismore data。请问一下哈，这样的一个数据拿给你看，你看得懂吗？今天这是一个 control 组，然后另外拿一个实验组，也是这样的图，也是这样的一个 data， 没有一个人看得懂哦。真的不知道他在说什么，所以呢，要把它转换成我们看得懂的 data。好，那这个呢，就是电脑系统给我们的一个功能呢。好，那我们讲说，好 ，Forward scatter 对 Side scatter 我们画这样的一个图。好，先记录一下，第一个细胞 Forward scatter 是500，好，我就在500这边画一条线 ，Side scatter 是420，好，420这边画一条线，所以这边有一个交叉，对不对？这边就点了一个点了。第2个细胞呢，1000跟800，所以在这边又点了一个点。第3个细胞是300跟500，所以这边又点一个点，最后一直到10000颗细胞之后就变这样。这张图我就看得懂说，哦，原来我这一群细胞有3群，我这个解体有3群不同特性的细胞在这里面，这样就看得懂。好，那同样的荧光图，哈，这边的荧光图也是这样画，画到最后呢，好，会变成这样的一个情况。OK， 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下面这张图怎么来的。这张图我们称它叫做 histogram， 刚才那个叫点图哈，点图是每一个点都代表一颗细胞，每一个点代表一颗细胞。那 histogram 哈是直方图，我们称它叫直方图哈。那它呢只有 x 轴，而 y 轴是代表什么？代表细胞的数目。好 ，y 轴是代表细胞的数目 ，x 轴呢是代表荧光的强度。好。荧光的强度，像这边，假设以这张图来看，好，或者是 Forward scatter 的强度。我们今天来看一下说，好，我们这张图
我要用的是 Force-Scatter 来画，好，那它呢，同样的是，它就有点像在画 Excel 里面的那个直方图了，好，这边的 x 轴呢，从0画到1000，好，可能有1000个格子，好，好，我们先看一下说在500这个，我们找到100、200、300、400、500在这边，500这边我们看看有几颗细胞，1颗、2颗，好，所以这边就画了2个方块。好，那我们再看300这边有几颗细胞，300这边有1颗、2颗，所以这边也画了2个方块。700这边看到几颗细胞，1颗，好，所以就画1个方块。然后呢，这边呢是指1000，好，1000有1颗细胞，所以这边也画了1个方块。所以它就是一直累计上去。那当然呢，每一个方块不会是500整、1000整、300整，有可能有的是550，有的510，有的是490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画出来的方块，其实最后就是锯齿状，像金字塔，好，就像我们那个金字塔这样，砖块这样一个一个叠上来。那软体哈，最后帮你做一个 smooth 平顺化的处理，修饰完之后就会变成这样子的一个情况。那原始的图形绝对会，这种叫 kiki gaga 这样子，啊，就是类似像金字塔这样的一个情况，好，那所以荧光图也是这样，好。那所以呢，电脑系统除了帮我把原来的 Lismore data 转换成我们看得懂的 data 以外，另外呢就是要做统计了，好。那统计呢，首先第一个，你必须要圈选你要的细胞来做统计，好，所以圈选我们称它叫 getting， 圈选。好，我们在大陆那边哈有一个很好玩的名称叫射门，射门哈，射呢就是那个设定的设，门就是 get 那个 get 嘛，他直接把这个 get 就是登机门的那个门，他们把它这样讲。但一般来讲，我们就讲圈选，好，圈选。像我现在打的这个，它叫激光，好，激光。好，那我们这边呢有3个细胞群，我要把它圈选出来之后，所以我们可以个别看看它的表现。第一个，我们刚刚提到说这一群是淋巴细胞，对不对？所以把它圈出来之后，我可以看看说CD3 跟 CD8 个别表现有多少%，因为这两种 marker 哈，它会表现在淋巴球里面，好，淋巴球里面。然后呢，把它画成单参数图的时候，可以看到这样子的一个情况，好 ，CD3， 好，那如果说我圈错了，我圈的是这一个，好，结果你会发现说 CD3 跟 CD8 根本没有表现，这是对的啊，因为本来这2个 marker 就只有表现在淋巴细胞，它不会表现在颗粒性球里面，好，所以呢，假设你今天细胞群很多很复杂，啊，你又圈错之后在后面在做统计的时候，可能数目都不对了，好。所以呢，在第一章的 Force-Scatter 对 Size-Scatter 这张图是很重要的。第一个要让我们知道说我的细胞到底在哪里。那你知道你的细胞在哪里之后，你圈了以后才知道说后面的统计了。